高兴这个来到今天这个 KCD 活动啊。我先做一下自我介绍，首先是我是来自于中国移动信息技术中心的刘斌啊，然后负责我们信息技术中心的这个 PaaS 层的运维和安全的工作，也就是包括今天的这个主题 C8S 相关的，还有这个 DevOps 相关的，都是它的运维和这个安全工作都是我来负责。然后个人呢还是这个云原生产业联盟，也就是信通院组织的他们一个联盟相关的安全标准专家啊，然后以及云安全联盟，就是它是一个国际组织，在大中华区的中央委员，也负责了组织和编写了多个云原生安全相关的标准，然后持有一些相关证书，像 DevOps Master， 像这个 CCSP 和 CISP 等等啊，在这个云安全的产品解决方案里面呢，有十多年的探索实践。今天分享的主题呢是中国移动盘州 DevSecOps 平台云原生安全实践。首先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盘州平台。盘州平台呢是中国移动新技术基于云原生技术打造的一个一站式 DevSecOps 平台，致力于这个解决企业在数字化转型的过程当中研发效能提升问题。它提供了从这个需求、开发、测试、发布、运维到运营端到端的这个协同服务和研发工具支撑。盘州这个名字有来历啊，就是两个字嘛，盘其实是磐石啊，它代表了这个稳定和安全；州代表了这个是轻量和敏捷。从这个产品的名称来看呢，不能看出我们这个产品的定位。盘州的核心功能包括了它的这个双模的明态管理、安全的代码托管、多用途的知识库、云原生虚拟化开发集群、全功能的云 IE、 灵活的这个低代码，还有这个持续集成和云原生安全。它还有一个在我们公司里，它还有一个同胞兄弟叫做盘基啊，盘基更侧重在这个就是容器云的管理，它是一个多集群管理平台。大家可以在这个PPT 上看到一个郴州上云网云盘基啊，这个盘基就是指的泛指的一个容器云管理平台啊。然后这两个平台呢是可以做到无缝的衔接和联动，两个产品都是中国移动数字化转型的重要组成部分，在中国移动集团内部得到的这个大力的推广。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数据实际上是稍微有点延迟的，就是2022年的10月30号，就下半年的时候，我们入驻的项目有300多个啊，然后其中本部的有这个200多，然后还有一些各种中国移动有31个省嘛，啊，相应的这个省公司它也有相应的项目入驻，有这个月活是达到2000多人啊，这已经不是我们的 APP 啊，就是这种月活大家就还是不错的。然后盘基平台呢是一个刚才提到它是一个多集群的管理平台，那么我们现在的规模达到了30000个 KMS 节点啊，然后有300到400个集群，这个规模在国内的私有云部署来说也是第一梯队的啊，是不是最大的这个事情不是那么确定，但是应该是第一梯队的啊，私有云，对，它不是公有云。然后基于这个盘州和盘基平台的这个运行实践呢，我们也斩获了很多荣誉和一些奖项啊，这也可以看到有一些云安全守卫者呀，然后可信云呀等等啊。但是这个越是肩负这个重任，我们越是意识到安全的重要性。这里有一个展示啊，就是有一个非常大的数字，一后面很多个零。这个数字呢可以代表了这个国家的发展，代表了人们的这个财务，代表了系统的创新价值，但是我们一定要注意前面这个一，如果这个没有这个一，就意味着国家出现稳定的问题，人在健康方面出现问题啊，你的系统出现一些它的安全问题，那这个数字呢最终都会归于零，所有的努力都会付之东流，这也是为什么说安全工作的重要性越发的凸显出来。因此呢，我们在盘州平台的这个产品定位当中明确的把安全提了出来，
来明确说它不是一个 DevOps 平台，而是一个 DevSecOps 平台。它整个的这个设计当中呢，安全是贯穿于整个平台的整个生命周期的。这个从 DevOps 到 DevSecOps 转变呢，既有助于提升软件开发的安全性和质量，降低安全风险和漏洞带来的这种安全的这种成本，其实而且它也可以弥合这个运维和安全团队之间的协作，开发运维和安全之间的协作，打破部门间的这个壁垒，形成安全文化。接下来呢，我来分享一下我们这个实际的这个杭州的安全实践的一些经验。在我们的安全的框架建设当中呢，我们参考了这样一个这个框架，就是一个体系，两个方向，四个环节。一个体系呢，其实指的是整个它是一个 DevSecOps 的一个整体，它不是只是做开发或者只是做运维。基于这个，它打破了这个刚才也说的开发、安全和运维的孤岛，有效的管理各个部门之间的负载和应用，改变了保护安全传统防护的这个劣势。二呢是指的两个方向啊，一个是开发的阶段，一个是这个运营阶段。那么在开发阶段，我们要做到安全左移啊，上线即安全。在右侧，在运营阶段呢，要做到持续的监控和响应，最终实现这个全方位的安全防护。四呢是指的四个环节：安全开发、安全测试、安全管控和安全运营。在每个阶这个四个环节，每个环节呢，都有相应的安全工具来辅助我们做好这个相应的安全管控啊，就是这个安全的这个能力。我们接下来就可以看挨个的逐步分析一下。首先是安全的需求开发啊，六西格玛管理当中是交给我们算法比较，就是问题发现的越早，它的代价是越小的。那么在软件研发的过程当中，最早的阶段，所以就是需求分析阶段，所以呢，在业务需求进来的时候，我们的安全需求人就这时候就参与进来，而不等到最后，这时候参与进来就可以从这几个方面，就是威胁分析模型、威胁资源库、安全需求批型，这个威胁情报库、定力库五个维度，对业务需求呢进行安全分析，产生相关的设计要求，然后设计要求再进一步的产生它的清单。最终在编码阶段，我们的研发人员基于这个安全设计引导啊，落实与本次需求相关的安全设计要求啊。但是呢，安全需求分阶段呢，这个它的相关的这些清单不是自动产生的，它需要我们这个有经验的人来辅助我们的产品经理，来辅助我们的架构师进行相关的分析。所以呢，这工具实践的好坏，其实也依赖于人的水平啊。工具是用来辅助的，它跟那个代码扫描、跟这个直接的漏洞扫描不太一样。这个是一个需要人更多的参与进去的一个工具。然后第二个工具呢，叫做 SA 软件成分分析。SA 呢与开源治理和供应链安全啊是一个非常息息相关的工具。因为如今的软件行业，大家都知道，我们在开发的时候呢，大量的使用亏规模的方式，啊，借用一些开源的这个代码，开源的这个模块，甚至说我整个里面，比如数据库用马赛克，对吧？然后我的这个什么框架呢，是这个 Spring Framework， 对吧 ？Spring Boot、Spring Cloud， 啊，虽然说这个提升了研发的效率，但实际上呢，也引入了大量的这个安全风险。从安全角度来看的话，这是有大量风险的啊。比如说前年有个 Log4j， 这个搅的全球都不太安宁。然后像 Spring Framework 的漏洞啊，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个开源文件漏洞。还有除了漏洞，我们还有很多考虑说，对于有些开源协议，他们是有一些传染性的。很典型的就是 GPL 协议，你如果一旦用了这个协议的一些开源代码，那么相应的，你的整个软件版本可能都需要去安全要求的这个开源，但实际上我们并没有支持这样的，这公司并没有支持这样的一个协议，所以在引入这个开源代码的时候，也需要
几年的这个审核。而 C 就是软件成分析这个工具呢，其实就是恰好来做到这种功能的，它可以去分析到开发过程中使用的一些组件是否有上面的风险，这个就是安全漏洞、许可证合规是否有这个投诉的这种事件。然后它可以对这个采购的软件成品软件进行分解，掌握其中的配料表，从而降低这个供应链安全的相关风险。SA 的用途呢，通常是在软件开发阶段，因为它更多是指你在开发的时候引入了哪些这个组件。但是在我们中国移动的实践当中呢，我们把这个安全管控阶段的资产清点和 SA 进行了结合，我们称之为生产环境的软件成分析。为什么呢？因为之前你只是知道你的产品、你的软件里有哪些开源的组件，但是并不知道它处在运行态的时候分布在了哪一个主机、哪个机群、哪个具体的应用当中。然后我们通过这个跟生产环境进行结合，梳理出一个非常详实的这个资产牌照。这样的话，万一有新的 one day 漏洞爆出来的时候，我们是可以通过这样一个牌照迅速查找到这个组件影响的范围，从而能够大大的缩小我们受到的这个损害，这样对它的影响做一项的措施。这个是 SA 这个工具。然后第三个工具呢是 SAST。这个工具其实比较常见了，而且是相对比较成熟的这个工具，它也称之为白盒扫描，就是大家写了代码之后，用工具扫一遍，看它有什么，它按照的一些规则啊，一些语义进行分析，来判断说你这里面有没有些安全漏洞。这个它的执行效率非常高，因为它就扫代码，但是呢，有一个问题，它的误报率也非常高，就在实际的实践当中，发现它误报率是比较高的。所以呢，我们在实际的在实践当中呢，除了利用工具，还需要安排一个人对它的结果进行审核、进行复核。如果发现这是一个误报，我们还要对进行相应的操作，避免这个误报对工作产生影响。这个要确认它是不是真的是个缺陷。所以呢，除了用这个工具，我们还做了一个事情，就是制定我们开发的这个安全规范。因为大家都知道开发都是有开发规范的，但是除了大家那个一些其他的规范之外，我还专门制定了一个，就在我们中移这边制定了一个开发的规范和安全的规范，然后并进行这个推广，然后教开发如何写出安全的代码。这样就是它相当于把这个安全能力更做低了，然后避免是你写出这个有缺陷代码被扫了再改，而是我们在最开始就让它写出一个更安全的代码。这是这个代码扫描这一步。那下面这个工具呢，它跟刚才的工具也非常类似但它称之为灰盒测试，就不是白盒了。那么灰盒和白盒大家在做工测试就知道了，它是一个是能直接看代码，一个是不能直接看代码，对吧？它呢确实不能直接扫代码，而是来保证在保证这个目标程序原有逻辑完整的情况下呢，在特定的位置插入探针，我们也称之为插桩，然后通过探针呢来获取这个完整的请求代码数据流、代码控制流，基于这个请求代码数据流来综合分析。与白盒测试相比呢，这个灰盒测试我们也称之为 ASR 呢，其实 R 是指交互的一个词 ，inactive。那么它具有这个低误报率、高解出率的优势，但是它也会存在什么问题呢？第一个，它与这个它和支持的语言是有个相关的，它要插到这个它的运行的这个软件里面，要插一个桩，插一个探针。其次呢，它需要在功能测试的时候同步被执行。也就是说，如果你的功能测试根本就没做到做全面，那么你的 AST 这个灰盒测试的工具也不会执行很全面，所以覆盖度方面是有一定的风险的。
当然你如果你的这个公共测试本身执行的是非常全面，那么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在实际的实践当中呢，因为我们也知道实际的公共测试不会每一次都会那么全的走一遍流程，对吧？所以我们在我们实践当中呢，是把 NAST 跟刚才的白盒测试就是结合在一起，而不是仅仅是依赖这个，虽然它检出率高，它的误报率低。然后关于安全测试的第二个工具呢，是镜像扫描。这个镜像扫描的工具非常重要的，为什么呢？是因为云原生有一个特点，这个不可变形知识，大家在座都知道。有对于容器风险的修复呢，一定要是在镜像层，而不是在容器层。为什么呢？因为你的容器，你所做的变更，它不会被保存到镜像里。每次这个容器被重新拉洗或者弹性扩容的时候呢，它仍然是从原初的这个镜像里进行拉洗的，它仍然是原初镜像的这个副本。那么，你所对容器做的一些加固、做的修复没有任何意义。你所要做的，如果说我们要修复漏洞，那么一定要基于镜像进行去修复。镜像扫描工具呢，其实就是来帮助我们实现这个执行这一点的。它通过对容器镜像进行扫描，能发现里面的漏洞，这是第一点。第二呢，敏感的信息。第三，然后里面是不是有些恶意文件，比如说 Web Shell。比如说病毒木马，还有一些配置是不是和不合规的地方它的这个 dub file， 因为一个镜像是基于 dub file 这个构建的， dub file 是有不合规的地方，是不是用了这个里面用了这个 root 用户一些权限设定不高等等，这些都是可以通过镜像扫描工具把它审理出来，它不只是扫描这个漏洞，然后给予最终给予我们一个修复建议，我们把这个镜像修复好，然后来确保它发版的时候是安全的。这个是镜像的扫描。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工具这个 APP 扫描，它很类似于镜像扫描也是针对这个流水线构建出来的制品进行扫描，不过它对象不是一个容器镜像，而是我们手机 APP， 比如说安卓或者 iOS 上的这个应用程序，移动应用。它检测内容呢是包括了漏洞、恶意文件和这个一些里面对个人信息的合规的要求是否满足因为中移动也有很多这个 APP， 大家也经常用的一些。安全测试阶段呢，基本上就是刚才那些工具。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个安全管控阶段，对吧？这个又提到了镜像扫描，它的这个镜像扫描跟刚才的实际上能力是一致的。但是它用在了不同阶段为什么这个就是我们需要反反复复的进行镜像扫描呢？第一个当然是因为它非常重要。第二点呢，其实刚才的安全测试阶段镜像扫描意味着这个开发测试是在你流水线上控制的，但实际上我们知道大家有时候会直接采购外部的这个软件并不一定说都是自研的。那么对于这个外部采购来的软件，采购来的容器镜像，你怎么来保证它安全？它在上线前一定要去经过我们的这个镜像扫描。然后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即使是针对自研的软件的这个容器镜像，它的漏洞信息我们也是在持续更新的嘛。你在发版的时候它是没有漏洞的，但是可能过了一周，过了一个月，漏洞又被爆出了一个新的漏洞。所以呢，我们对这个我们制品库里，比如说我们这一般用 Hub 来做这个镜像的存储在 Hub 库上我们会定期的去做一下全量扫描，然后针对这个新发现的漏洞如果说这个镜像被扫出一些中高危漏洞来，那么我们按照我们的要求呢是不允许上线然后要求研发对镜像进行加固修复后再重新去做上线。然后上线之后呢，假如它这个镜像已经是通过一个扫描已经上线了，那么上线之后呢，我们还有一个工具叫做容器安全它的这个工具呢，
它会去针对运行时的东西进行这个一些入侵的检测，比如说黑客要攻击某个东西，然后我们这个工具就可以对相应的这个攻击行为进行检测发现。然后它是有两种模式啊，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啊，就一种是相对来说可能常见一些，就是已知的这些威胁，比如说常见的木马上传呀、未命令执行、容器的逃逸啊、这些反弹效等等这一类的风险，我们是相对是明确一些的。那么已知的危险呢，我们可以通过内置的规则来去做相应的监控。这个很类似于这个传统的 IPS 设备、IDS 设备和检测设备，但是只不过它这个对象是针对容器层面。另外还有一类呢是未知的威胁要怎么去监控，因为总是有一些新的攻击方式你不知道，一些新的这个攻击源啊，攻击或者一些漏洞，可能是一些临近的动物还没爆出来的，我们是不清楚的。那对于这种未知的威胁怎么防御呢？这里提到了一种方式啊，因为容器和主机上的传统应用还有点不太一样。容器相对的一个容器呢，相对是比较单一的，只会有一种这个软件。那么它的行为呢，是相对来说是可以预期的。那么我们就可以对一个运行中的容器进行建模，去了解它的进程的一些行为，它文件的读写，它网络链接，连接的它去访问哪一个，谁来访问它，然后找到一个规律，找到一个模型。当有一些新的行为是这个模型之外的，那么我就有理由相信这个可能是一个威胁，但不是那么确定啊，但是只是说它是可能性威胁。我们举个例子，就是通常只能 A 访问 B 这个问题，但有一天 C 来访问，这个 C 根本就谁也不知道是他是谁，对吧？然后这种情况下我就可以报一个风险啊。但我刚才也提到这种方式呢，它确实会更严格啊，更敏感，能够防御一些未知的威胁。但是呢，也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误报可能会很多啊，误报可能会很多啊。所以呢，就是根据我们自己在中医的这个实践的时候，我们将这个不同的模式在不同的阶段去用。比如说大家也知道，每年咱们有一个护网行动，对吧？这个时候是要特别严格的。那在这种阶段，我们可以采用这种更严格的模式。在日常的安全运营当中呢，我们可能就采用六面联这些规则去做。所以呢，就不同的模式呢，它有不同的这个适用场景。可以根据我们的需要进行一些灵活的调整。入侵检测呢，就跟这个入侵检测呢是整个防护链条当中比较靠后的一环，它的准确性呢也影响着我们生产环境的安危。因此啊，就我们除了去就是利用好它现有的规则，我们也需要对这个规则呢进行持续的经营维护和运营这个层面，来优化它的这个准确率，降低它的误报啊，来提高它的这个降低误报、降低漏报，提高整体的这个准确性。刚才我们提到了一些工具啊，那么这些工具相互之间啊，这些工具它是都是单独的工具，然后我们这个跟我们盘中 DevSecOps 平台的关系是什么呢？那么我这个平台呢？可以把这些工具给串联起来，形成一个整体的安全流程，就是流水线嘛，我们维护的流水线。那么在这流水线当中，我们加入了相应的安全检测环节。例如说，一开始在做需求阶段的时候，我们就引入了这个需求分析啊，在开发阶段的时候就引入了源代码审计，然后在构建部署的过程中呢，我们就有这个刚才提到的 NCA 完成分析和这个一些基线的扫描工具和镜像扫描，你构建完成了吗？用镜像扫描了，要给它扫描一遍。然后在部署到测试环境进行测试的时候呢，有相应的刚才提到的灰盒测试，还有一些这里还有我们没刚才这个没有提到的，它不是工具啊，就是除了这个
工具，我们还采用这个人工，我们有限的这个安抚团队、安全服务团队来进行这个手工的测试，毕竟这个工具不是万能的，对吧？然后最终，它上线完成之后呢，到了生产完毕，我们会定期做镜像的扫描，做机械的合规，做实时的这个监测，这是一个整体的流程。然后有可能有些这个细心的听众发现，哎，我在最前面介绍那个一二四框架的时候提到了，那上面其实图中有一个微隔离，但我这里并没有提到啊。是为什么呢？就是这个功能实际上也是前些年的一个热点啊，微隔离啊，跟你信任这些东西就是绑在一块的一个理念啊。但是在中移动这边为什么没有得到一个大的推广呢？是因为它的配置策略相对比较麻烦一些。而且如果你一旦配置不合适呢，它有可能会产生对业务这些消防的这个隔断，那么去影响业务。所以呢，我们现在更多的是把它当成一个处置手段。就是如果你发现了以后确实有威胁，我们可以把它进行把这个有问题的东西进行隔离，而并不是在一开始的时候把这个所有的防护关系都处理得特别清楚啊。这我理解也是我们未来提升的一个地方。OK， 最后做一下总结啊，先说做的好的地方啊，先做的好的地方，就我们通过这个盘中平台提供了一个一站式的安全开发平台，就是它里面的工具种类是非常丰富全面的。第二呢，原有的开发流程基本是没有变更，就是把一些工具呢给嵌入到这个流程里面来啊，对研发测试人员的感知相对比较轻啊，让安全悄无声息。第三呢，整个每个阶段都是有相应的这个漏洞发现和这个体系的，然后结合它的使用场景，能够做到更好的这个发现，更好的这个效率提升。然后相应的也有些不太，我们觉得未来我们还需要继续优化、继续提升的点啊。其实刚才我们讲降低研发测试人的感知的时候，我刚才用了一个不是无感知。情感，为什么呢？是因为安全仍然在这个流程当中是作为门禁、作为一个卡点的方式嵌入到这个 DevSecOps 流程当中的。虽然左移了，但是如果说你发现没它是有问题的，那么也会中，就是不让它上线。这仍然是感觉上仍然是降低效率的。所以后续我们会去思考说如何将这个安全嵌入到这个流程里面，而不是作为那个关卡。这样让用户做的进一步的无感，这个是我们在目标，就是我们的方向。然后第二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工具之间如何去做关联分析，使这个结果更准确啊。比如说这个 ABC 啊，应用安全漏洞，它其实会把那个刚才提到的白盒和灰盒进行进一步的这个关联，然后来确认漏洞的准确性。因为刚才我提到了。两个工具都有一些缺点，都有一些优点，怎么把它结合起来，这是我们去未来进的努力的方向。然后还有一些新的技术也在考虑，比如说 SBOM 啊，这个跟冷成分析相关。今天可能下午一场吧，下午就是一个专门同事来分析这个 SBOM， 到时候大家可以听一下啊，也是非常非常重要，它可以提升软件的这个成分的安全性和透明度。还有一些 BAS 的技术，就是攻击模拟啊，这样可以。来做好这个安全运营啊，还有一些我们在刚才讲的这个那个代码的分析，还是更多的是在提交之后对它进行分析。那能不能在 ID 工具里面集成了进去呢？能不能在它写代码的时候我们就随着进行检测呢？大家想用 Eclipse 啊，像这些东西都可能就是能知道，你随写它能随时检测出来，对吧？但是安全呢，现在还没有得到，我们希望能够进一步的去。然后呢，最后我还强调一下这个管理的重要性啊，因为刚才讲的分享更多的是一些技术、一些工具，但实际上大家如果是专业做安全的，都一定听过这句话，叫做七分管理，三分技术啊。所以这个盘中 DevSecOps 的这个建设的工具，我们只是一个工具抓手，真正要把安全工作做好的话啊，我还需要在管理方面做一些事情啊，例如第一个。意识一些警钟场景，我们通过不断的这个悬挂
让整个这个开发、测试、运维、安全团队能更有效的结合起来啊，然后不能麻痹大意，对遇到的问题呢，安全问题要重视。实际上，我们日常的安全工作中，其实因为中移是一个国企，是一个比较大的企业，实际上经常会受到各种各样的攻击的啊，这个我们是一直是保持这个警惕的。第二呢，就是建立规范，严格执行。刚才我们也提到，就是有规范，好好落地，这样才能够，而不只是依赖工具。你没有工具，有工具大家并不一定执行。然后第三是定期演练，监测它的有效性。你的各种应对方案是不是有效的，不能确定，对吧？一定要通过实践才是检验这个真理的唯一标准，才是检验你各种防护措施是否有效的真正的标准。第四点呢，就是持续运营，持续更新。我们的工具采完了放那里，你的漏洞不去更新不去维护，它等于没有用处。然后你的各种工具入库，你的防御手段，这都是要做到去持续更新维护的。这也是讲安全运营的重要性，因为没有绝对的安全，但是呢一旦放风，这个风险将随之而来。 OK， 最后呢这个是我们这个中国移动的一个公众号，成舟上旅稳如磐石，欢迎大家关注一下我们这个公众号。一个中国，我们会不断的去分享的这个云原生的知识和一些经验啊。最后呢，再次感谢一下主办方，我的这个分享就到此为止了。大家非常感谢老师的分享。其实 DevSecOps 现在其实大家听很多，其实我们现在提的是这个 DevSecOps 安全左翼，对吧？就是这个很长的这个topic， 因为就是其实 DevSecOps 往上升的话，就是软件供应链安全或者是开源软件供应链安全刘老师给大家分享了很多，就是我们现在有一个 Q&A 的环节，就只有一个是有问题的话可以举手示意一下。我这边就想就想你谢谢。有两个问题啊，第一个是您刚才提到很多SCA 还有 CAST 的这种粉的工具，想问一下，我们用的是自研的工具呢，还是说用第三方或者是开源的工具来做的这个工作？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每次扫描其实它也是有成本的，那我们的扫描这个频率或者按照什么东西去做，这个在决定方面有没有什么建议？谢谢。第一个问题是那个这些工具的自研还是外采的中移这边的话，目前我们是外采，为什么呢？是因为我们的最核心的东西还是把它的业务它的框架打好，因为中移本身的我们的员工数还是有限的，更多要借助这个社区，借助整体的大家共同的来把它贡献把它做好。因为有个说法叫一人走得快，众人走得远，所以这个社区啊，或者说一些伙伴的这个方案是非常有必要，而且可以加快我们这个的。这是第一个问题啊。第二个问题是关于这个扫描频率实际上像代码这个扫描频率的话，正常是在提交处触发的 I 区的然后对于镜像的定期扫描的话，我们这边的实践是每个月做，就是对于同样的这个镜像库，每个月做一次这个全面的路况，因为我们其实维护的这个镜像数量也是非常庞大的，一个企业越大，它维护的这个肢体量就更多嘛，对吧？所以你像每天或者每周确实不现实我们这边每月去做一次一些扫描。好，谢谢刘老师。就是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其实我有个草莓群刘老师我们都会把他邀请到群里面去。谢谢刘老师。我们接下来